请问通货膨胀的代语，倒一个较侪人讲？通货膨胀啊！哦，这听起来你甲看吼，拢是钱嘛吼。对啊。我感觉是美术这边答案是火起钱波。哎呦，你若起起来钱就会波啊，有道理哦。是不是？火起钱波，我感觉我的道理敢若较济咧。是。好来，你的咧？那我的就是通货量上。哦，量上嘛是。量上就是有啊，济啊，一直起来啊。是。就是通货，就是通货嘛。量上的意思就是膨胀。哦，愈来愈多，愈来愈蠢啊！起钱波听起来就想要哭。有影，没考哦，对啦。哎呀，讲到心情，因为是我人没讲的嘛。无唔对，唔对，火起钱波，听到钱波，咱就唔知要安怎啦。感觉应该是这个念起来较顺。火起钱波，用听就知影咧讲啥。对，通货膨胀的意思就是所有物件拢变贵，拢起价啊嘛，吼。所以迄个足明显就是啥，这货啊啦起价啊嘛，吼，你的钱啊啦变薄去啊，吼，迄个量上拄安已经解说真济啊，吼，所以咱做出来结果哦，这个货起钱薄。53.6%的人选，这个